金刚念诵的要点。网文分享，很多念佛持咒多年的人仍然会感觉一点功夫没有，甚至有些人身体反而还越来越差。道家讲开口神气散的缘故，这基本上都是没有掌握念诵的核心要点，也就是不懂得如何做到。我本身不是法师，不适合对别人的修法评价太多，但是念诵的法门实在太过重要，如果不得法的话，恐怕会大大影响修行的效果。每当看到念佛念咒不得要领的朋友，就会非常替他们可惜。以下就以我所学和经验给大家报告一下。想念佛持咒有力量有功效，那是非要学会金刚念诵不可的。现在很多修行的人不太重视金刚念诵，甚至根本不懂什么是金刚念诵，那是非常可惜。金刚念诵的要点：一，无论念佛念咒都要一口气一口气的念，也就是一口气能念多久念多久。比如一个咒子，你一口气能念十遍，那就尽量不要只念九遍，总之要念到这口气完全出尽为好。二，一口气出尽后要闭住嘴，不能用嘴吸气，而是要用鼻子自然吸气。同时在吸气时候，最好意念也在继续念咒，而不要空过。记住这个吸气，尽量让身体自然吸气，而不要刻意吸气。事实上，人在一口气出完后，身体会本能的静气的，就是这样自然让肺呼吸最好。等气吸足了，就继续念咒。如果在吸气时候意念在念咒，那么念到哪里就接上继续念就好。三，从始至终耳朵都要认真地听自己念佛或者念咒的声音，而不要去理会其他外部声音，这很重要。念咒其实也是在修炼第二十法时，也就是耳根圆通法门。耳根圆通太重要了，不懂耳根圆通，那想修成有功夫就几乎不可能。有兴趣的人可以去研究一下，在楞严经里观世音菩萨的耳根圆通法门。四，念诵时候要尽量用胸腔或者腹腔发声，而不要用喉咙发声。因为如果你用喉咙发声，很快喉咙就会哑了，而且你的声音如果不能震动你的身体，那也起不到打通经脉转化色身的作用。金刚念诵的好的人可以整日整夜的念咒，喉咙也不会哑。五，以上要点做好后，就开始尽量做到嘴唇和牙齿尽量不动，只靠舌头弹动发音。同时念诵时候舌头不要碰到嘴里的其他部位，这个也很重要，因为只有这样一你才可能念诵得很清灵，念诵得很快速。当然这是比较高级的功夫，初学金刚念诵的朋友不要苛求做到这点。六，念诵的时候尽量不要只用一个声调，而要高低起伏最好，只有这样才能让咒音震动全身经脉，进而打通转化。七，初学金刚念诵的人可能会不太适应，会觉得声音压制在喉咙里出不来，甚至不太舒服，这很正常，不必害怕。以我和很多人经验，只要精进用功，时间长了，你的喉咙气脉会打通，之后你再念诵就会很舒服了。喉咙打通后，你身体的其他地方也会慢慢打通，当然这非一日之功。八，每一句咒每个发音都要很认真的念，很认真的听，这样功夫长得才快。举个例子，念咒如同练射箭，如果你每一箭都很用心的对着靶心射，几年苦功下来就可以成为神箭手。但是如果你每一箭都是很随意的乱射，练了几十年后多少也会有些功夫，但成不了神箭手。九，当以上要点都做好以后，就要开始追求念诵的速度。金刚念诵一定要在高速念诵的时候才会显出最大威力。我这里说的快速不是一般的快念，而是不可思议快速。比如一句佛号或者一句咒，一般人念诵的话可能会到每小时几百遍几千遍，但如果要想通过金刚念诵做到转化色身，那就要向更高的目标迈进，可能是每小时几万遍几十万遍。
不要以为这是神话。总结，金刚念诵就是最高级的气功，金刚念诵的好，可以凭咒音打通全身气脉，那效果是不可思议的。不只是治病强身，最最关键的，大家一定要记住。南怀瑾先生对金刚念诵的开示，所谓金刚念诵如此，唇齿不动，音声气脉在里面念，完全融在一片音声气海里。这个里面就是指你的色壳子，所以用不着修气脉，气脉自然都震开了。但是我们念诵不再求气脉震开，再求专一得止，与都摄六根净念相继是一样的道理。老实讲，金刚念诵也就是一口气一口气唇齿不动的念，一身百千万个细胞都在动都在念，身心全投进去了，开口念也是这个道理。南摩萨多南，三藐三菩陀，嗡不林，尽量舌头在半动，唇齿不动，南摩，一下就心气合一了，嘴巴自然懒得动，那是因为心气向内归一了。手语法师开始金刚念诵要诀：一、安般修炼。金刚念诵是一种最高的安般修炼法，重点在换气方面。换气时务必把嘴巴闭起来，或慢慢吸，或一吸进来就停住，等气满了再跟大家念诵。而吸气的时候只用心默念就好了。要达到唇齿不动，首先要练习一口气一口气念，一口气能念几句就念几句，念到必须换气了就把嘴巴闭起来，再用鼻子吸气。懂得这个方法对身体健康其效果是可以肯定的。二、配合呼吸。一口气一口气配合呼吸的气来念，一句连一句的，中间不要呼吸，只用舌头和嘴巴发音，这样无形中身体内部也在呼吸。念到这一口气实在接不上了，小腹都瘪了，这时候就让它松弛下来，把嘴巴闭起来，不要吸气，让它自己吸气，就像以尼龙奶瓶喂奶一般，里面的奶吸光了，没有空气，奶瓶不是都瘪了吗？而当你嘴巴一放松，空气自然进来就膨胀了，这就是最自然的气功。同样的道理，我们的身体也就自然调整好了，此时一点妄念都没有了，因为呼吸都来不及，还有时间乱想吗？吸气充满了再开始念，如此周而复始，一口气一口气的，慢慢从三句五句乃至十句二十句越来越增强。经常这样练就会达到气满不思时，当然这并不是肠胃有毛病。三、都摄六根。特别要提醒大家注意的是，身体不好的人不一定要跟到那么长，中间短一点就可以休息了。根据这个原理不断练下去，身体自然会有改善。念诵的时候要都摄六根，眼睛开着没关系，但是眼神要收回来，收回到自己内在，乃至收回到后脑，收回到与虚空合一。四、念兹在兹。一般念佛念到最后喉咙都会沙哑，这是念佛的方法错了。正确念佛的方法是念兹在兹，轻松自如的。金刚念诵要念到把自己的身心融到空无相无我的境界里，然后唇齿不动，只有舌头在弹动。初步的功力达不到时，嘴唇微微动也无妨。五、体相用。金刚念诵具有其体相用，其体实际上即是大般若，一边念诵一边把身心放松放空灵，能与空无相无我相应，当下你念出来的佛号或咒语就不一样了。倘若你有懂得以唇齿不动去发音，让气慢慢从丹田一股股的上来，清清楚楚的，对于身心的调和效果就更殊胜了。唇齿不动是金刚念诵的相，而金刚念诵的妙用则是念到某个时候全身气脉都会发动，这时自然会有一种空灵的感觉，
慢慢让你达到心气合一，能所双往。所以金刚念诵就是地地道道的观音菩萨耳根圆通法门发挥到最极点了。六，转化四大。金刚念诵念得好，全身暖象就起来了，身体感觉非常舒服，非常畅快，大冷天一点都不觉得寒意，大热天也一点都不觉得烦躁。金刚念诵是使四大转化的总关键，同时也是净化报身一个非常好的工具。把握得到金刚念诵的要领，整个身心自然就在一片空灵的光明中。即使尚未达到，各位亦应在意境上先做观想，观想久了，自然达到身心两调的效果。